慈济缅甸水患看灾团聚集在慈济缅甸分会，经过长途跋涉的农村访查行程之后，适逢中秋佳节，于是邀约缅甸当地志工，近百位的志工透过温馨分享，彼此的鼓励打气，更用虔诚的心念祈祷世界无灾，当地农田可以尽快的恢复生机，受灾农民可以早日的脱离困境，让这个中秋节更有意义。